老话说得好，想要村致富，你得先修路。自从我们村安了这个限高以后，那家家户户都盖上二层小洋楼，车过流沙，雁过拔毛。行了，今年冬天啊，再也不怕冷了。有条件咱们自己修路，没有条件咱们创造条件修路。哎，师傅，你慢点。哎呀，你跑那么快干嘛？感谢感谢这个限高，这个限高啊，养活了我们全村人。正好啊，家里盖房子缺点沙子，听说跟在车后面啊，免费过去。这么低都能过去啊？这限高是不是太高了？经过决定，我们又把限高啊降到了1.3米，就这个高度，我也不是跟你吹啊，不管什么车来了，他都得留点东西。哎呦，这是什么村啊？整的这个限高这么低，还好我反应快，要不，我的车斗子就没了。